镜头倒来到国内食药署统计，到今年的9月，已经有47项药品申请退出台湾市场。民众也烦恼这病人的权益受损。卫福部嘛送出药事法的修法案，希望欠药的时阵授权是药署控制费量。伫这款原厂的药陆续宣布退出台湾，基层药师讲，今年有至少7种药会退出，亲像降低高血脂的米巴路，也有治疗高血压的安普诺维，以及止痛消炎化痰药啊、抗忧郁的药啊等。年底也传出拜年的阿司匹林药也退出。台厂应该也可以啦，因为台人也是很努力啊，不一定要到国外的啦。绝对是有差的，原厂它毕竟是原来的配方嘛，所以等于说病人的权益对就被丧失掉了。有民众烦恼用药权益受损，是药署讲，今年到9月底已经有40项药品有计要退出台湾市场，不过其中46项都有替代选择，也另外一项抗白铁针剂是会使供应到明年底。卫福部讲会启动专案进口来做应用。这里面盘出来大概差不多10个左右是属于原厂药，其他也都是学名药哈。那不过呢，不管怎么样，这47种药都有国内其他的学名药可以来使用，这个都是比较老药，不是新药。那只有一个药呢，那个是属于免疫的药，是整个原厂它停止产线。卫福部的送出药事法修法，赵总良讲，修法重点包含非必要药品，若要减产也是停止供应台湾，药厂也比较必要药品提早6个月通报，也有授权是药署伫欠药期间会使统一来控制药品，避免抢药甲囤药啊。半年的话是针对，就是说台湾已经有，就是可能有至少3家学名药厂在生产，它有时间去准备原物料。就增产的这个部分，可是如果说台湾的如果只有1家在生产的话，这个其实半年是不够的。一旦是缺药的时候，是不是就应该就是有个 SOP， 比如说基层就是433，基层诊所跟药局是4，然后就是区域地区是3，医学中心是3。其实不应该讲控货，就是说怎么样去配货。我觉得是比较适切的。基层药师协会理事长심彩英讲，健保署每年例行的台药价、造成药价长期互抬甲增加，厂商一直退出。不过赵总良讲，这统计退出的47种药品，问过了后，拢是无需要调整药价，因为停止供应，毋是药价问题。记者综合报道。